AI 最贵的东西不一定是 GPU。如果你只盯着英伟达卖了多少 H100、H200，你看到的是发动机，但真正决定这台发动机能不能跑满的是旁边那圈 HBM 高带宽内存。GPU 再强，也要不断从内存里搬数据，数据喂不上去，几万美元一张的卡就只能等。算力在账面上很漂亮，机房里的真实利用率却会打折。所以这期我们不讲美光是不是下一个英伟达这种口号，我们只拆一个更底层的问题。AI 的收费站为什么可能正在从 GPU 转移到 HBM？ 这件事会影响3条线。第一， AI 产业链的瓶颈为什么从算力芯片转向内存带宽？第二， SK 海力士、三星、美光为什么突然拿到过去很少见的定价权？第三，普通投资者为什么最容易把阶段性定价权误读成永久护城河？大家好，我是方机先知。过去2年 AI 行情几乎被英伟达定义，从200到 H100再到 H200， 每一代 GPU 发布都想给市场再加一把火。很多人形成了一个简单判断， AI 时代谁能拿到 GPU， 谁就拿到入场券。这个判断没错，但不完整。 GPU 负责计算，可计算要用的数据从哪里来？答案是内存，更准确一点，是和 GPU 封装在一起的高带宽内存，也就是 HBM。 很多人一听内存，脑子里还是电脑主板上的内存条，觉得这东西技术含量不高，价格涨涨跌跌，最后总会供过于求。放在消费电子时代，这种理解不算离谱，但放到 AI 时代，它已经不够用了。你可以把 GPU 想成马力极强的发动机，它每秒能做海量计算，但如果油管太细，油供不上，发动机就跑不满。HBM 就是给 AI 发动机供油的高压管，带宽、容量、功耗都会直接影响 GPU 能释放多少真实算力。普通 DDR 内存的带宽是每秒几十 GB 这个量级， HBM3 已经是每秒 TB 级。一个像自来水管，一个像高压输油管，单位时间能送过去的数据完全不是一个层面。这个差别在训练阶段还没有那么刺眼，到了推理阶段会突然放大。训练大模型时，数据可以成批喂进去，工程师可以提前把一批数据加载好，让 GPU 连续计算几个小时、几天，数据流向稳定，对内存访问也比较有规律。推理不是这样，模型上线以后，每秒可能要处理成千上万个请求，每个用户问的问题都不一样，模型要临时调用不同的权重、上下文和中间状态。你不知道下一个人问的是天文还是地理。这就像餐厅后厨，备菜时你可以慢慢搬食材，饭点一到，客人什么都点，冷库到灶台那条通道够不够宽，直接决定出餐速度。更麻烦的是，大模型越来越大，单颗 GPU 的内存装不下一整个模型，就要拆到多张卡上，每生成一个 token， 数据都要在卡和卡之间来回走。内存带宽不够， GPU 就会等数据，真正计算的时间反而变少。这就是行业里常说的记忆体墙。以前大家以为墙在算力这边，墙外面是更多 GPU， 现在越来越明显，墙也卡在内存这边，算力堆上去了，数据喂不进去，账面算力就会打折。所以行业的共识正在变。下一阶段不只是堆更多 GPU， 而是让每颗 GPU 尽量吃饱数据。解决这个问题的钥匙不完全在英伟达手里，也在那几家存储厂商手里。很多人把 HBM 理解成更快的 DDR 内存，这个理解太浅了。普通 DDR 内存插在主板上，和 CPU、GPU 之间有距离，距离越长，带宽越难上去，功耗也越难压低。HBM 不是插在主板上的，它通过 3D 堆叠，把多层内存芯片叠起来，再通过 TSV 归通孔上下打通，最后直接封装在 GPU 旁边。内存和 GPU 的距离从 cm 级变成毫米级，路径短了，带宽上去了，功耗反而更低。以 H100为例，它搭配80GB HBM3， 总带宽超过每秒 3TB。 这个水平如果靠普通 DDR 去堆，功耗、体积和布线都会非常难看。所以 HBM 不是普通内存的升级版，而是架构变了。以前处理器和内存是2个零件，现在 HBM 和 GPU 更像一个整体。你买一张高端 AI 加速卡，里面不只是 GPU 芯片，还带着已经封装好的 HBM， 客户不能随便换，也不能后面自己加。这件事改变了产业链里的位置。过去存储厂希望芯片厂多用自己的颗粒，现在反过来， GPU 厂商要盯着存储厂的 HBM 产能，产能不够， GPU 就没法完整出货。
真正卡住你的，往往不是站在聚光灯下的那个环节。再看美光最近这一季财报，很多人只看营收、利润和股价怎么走，但更重要的信号是 AI 相关的高端内存业务正在成为增长核心之一。美光在财报里披露 ，Cloud Memory 和 Core Data Center 两个业务单元都处在很高的毛利率区间，同时 HBM4 已经进入高量出货， HBM4E 也在推进，预计2027年进入量产。这说明 HBM 不是一次性补库存，而是跟着 AI 芯片迭代一起走的升级周期。从 HBM2 到 HBM3 再到 HBM3E、HBM4， 每一代 GPU 往上走都要配更高带宽、更大容量的 HBM。IA 算力越往后走，单位算力需要的高端内存反而更多，用传统存储周期去套，会漏掉这个新增量。但这里要说清楚，这不代表周期消失了。眼下这个阶段，供需关系太紧，3家厂商的话语权确实变强。全球能做高端 HBM 的，主要就是 SK 海力士、三星、美光。SK 海力士现在是龙头，三星和美光在后面追。按理说3家竞争，价格应该被打下来。但现实刚好相反，因为3家的产能加起来也很难满足下游需求。英伟达在抢， AMD 在抢，谷歌、亚马逊、微软这些云厂商也在抢，连做定制 AI 芯片相关业务的公司也在抢。这种时候，厂商没必要打价格战，产能本来就能卖光，价格就有条件往上走。放在几年前，存储厂想主动提价，下游客户很快就会转单。现在不一样，你不买，后面可能还有人等着买。定价权为什么会转到这3家手里？本质很简单，供给高度集中，需求突然爆发，而且短期供给弹性很低。高端 HBM 产线不是说建就建，几十亿美元资本开支砸进去，也要1-2年才可能量产，良率爬坡还要时间。更关键的是 HBM 迭代很快，新产线刚建好，下一代产品可能又来了，设备、工艺、封装都要跟着调，需求端却很急。AI 从训练走到推理，从云端走到更多应用场景，到处都在抢算力。每一代 AI 芯片要配的 HBM 数量和带宽需求也在上升，供给慢，需求快，卖方自然就有了筹码。所以我们看到下游厂商开始和存储厂签长期供货协议，锁产能、锁价格，有些还会提前规划采购。这在存储行业里并不是过去最常见的关系，它说明一件事：下游客户也怕断供。不过这种定价权是阶段性的，不是永久的。资本会追逐高利润，利润够高，新产能迟早会出来，新的技术路线也会想办法绕开瓶颈。但在眼下这个窗口， SK 海力士、三星、美光确实拿到了重新分配 AI 利润的机会。 HBM 的涨价和稀缺会一层层传导下去，最先感受到的是英伟达。以前一颗 GPU 的成本里，计算芯片占大头，内存占比没那么夸张。现在高端 HBM 价格上涨，一颗 GPU 又要配多颗 HBM， 算下来 HBM 在高端 AI 加速卡成本里的占比已经非常重要。那英伟达利润会不会马上被挤压？短期看不明显，因为英伟达自己也有很强的定价权，可以把上游成本往下游传。GPU 供不应求的时候，价格涨一点，云厂商还是得买，但长期就要看承受力。如果 HBM 成本继续上去，整机价格会越来越高，高到一定程度，下游客户的 ROI 会重新算账。到那时候，英伟达要么自己消化一部分利润，要么就要面对需求节奏放慢，云厂商的账本变化更明显。过去买普通服务器 CPU、主板、硬盘、内存加起来，内存成本占比不算夸张。现在买 AI 服务器 GPU 和配套 HBM 占了非常大的成本，一台顶级 AI 服务器成本可能是几十万到上百万美元，这会逼云厂商调整资本开支。钱不只是花在计算芯片上，还要更多花在内存封装和互联上。更重要的是，他们会特别在意 HBM 利用率，因为这东西太贵，浪费不起。云厂商也不会一直被动买单，他们有动力扶持更多供应商，也有动力做自研芯片和替代架构，减少对单一技术路线的依赖。模型公司也一样，推理成本里算力是大头，而算力成本里越来越多是在为内存带宽付费。同样一颗 GPU， 如果内存带宽不够，每秒生成 token 数量就少，单位成本就上去。所以模型公司会继续做蒸馏、量化、稀疏化，听起来是算法优化，本质上
也是在降低模型对内存容量和带宽的需求。以前大家比谁参数大效果好，现在还要比谁能用更少内存，跑出差不多的效果。这就是上游和下游的拉扯。上游想卖更贵的 HBM， 下游就想减少用量。未来 HBM 需求的天花板很大程度上取决于这场拉扯怎么走。聊到这里，很多人自然会问，那这3家存储公司会不会就是下一个英伟达？现在追还来不来得及？危险也就在这里。市场最喜欢把上一个赢家的逻辑套到下一个标的上。英伟达涨了，大家就去找下一个英伟达。AI 芯片找一遍，光模块找一遍，现在轮到 HBM， 好像只要沾到 AI 核心环节，就能复制同样的涨幅。这个想法太偷懒了。英伟达的垄断是生态垄断。CUDA 生态建起来以后，客户迁移成本很高，不是换一颗芯片就能解决。存储行业不一样，存储本质上还是制造业，是强周期行业。利润高了，厂商扩产，产能上来，价格下去，价格跌过头，全行业又开始难受。过去几十年，存储行业已经走过好几轮这种循环。2017、2018年存储需求爆发，价格暴涨，相关公司股价翻了好几倍。到了2019年，产能过剩，价格下跌，很多公司股价又大幅回撤。历史不会复制粘贴，但周期的节奏经常压着相似的韵脚。这一轮 AI 带来的 HBM 需求确实是新变量，可新变量不等于周期没了。现在3家都在扩产，2-3年后新增产能集中释放，如果需求增速跟不上产能增速，价格还是会下去。散户容易犯的错是把阶段性的定价权当成长期护城河。HBM 现在稀缺，不代表永远稀缺。下游客户比谁都清楚，不能把命门一直放在3家存储厂手里，所以他们一边签长单保供应，一边找替代路线。还有一个常见误判是分不清龙头和概念股。真正能拿到 HBM 订单，真正能把利润做出来的公司其实没几家。很多沾一点存储、封装概念的公司，故事讲得很热闹，但业绩未必跟得上。涨的时候靠预期，兑现不了的时候也会靠预期跌回去。既然 HBM 贵又稀缺，下游当然不会坐等。行业里已经有几条绕路方案在推进。第一条是 CXL 和内存池化。简单说，他想让多台服务器的内存可以共享，形成一个更大的资源池。这样单颗 GPU 不一定要什么都靠本地 HBM 不够用时，可以从更大的内存池里调资源。现在 CXL 还早，延迟和带宽都比不上 HBM， 但长期看它会补充 HBM， 也可能替代一部分低效率需求。第二条是自研芯片和先进封装。谷歌 TPU、亚马逊自研 AI 芯片，本质上都在做自己的内存架构优化。云厂商有钱有场景，也有动力做差异化方案，降低对通用 GPU 加通用 HBM 组合的依赖。第三条是模型本身的优化，蒸馏、量化、稀疏化、MU 本质都是让模型少吃内存。如果以后更小的模型能跑出接近大模型的效果， HBM 需求增速就会被压下来。这些路线会马上颠覆 HBM 吗？不会。未来3-5年，云端 AI 里 HBM 大概率还是最重要的解法，但这些路线会限制 HBM 的长期定价权。资本不会只看眼前缺货，也会看2-3年后的供需和替代方案。那普通投资者怎么面对这轮 HBM 行情？我不会告诉你该买还是该卖，我只讲几个值得盯的信号。第一，不要轻易相信下一个英伟达这种口号。每个行业的商业逻辑不一样，拿英伟达的估值逻辑去套存储公司，很容易把自己套在高位。第二，不要追没有实际订单、没有技术能力的概念股。有些公司只是宣布要做 HBM 相关业务，样品都没出来，股价先翻了倍，这类标的波动会很大，普通人进去经常是在替别人兑现情绪。第三，不能忽略周期风险。AI 来了，不等于存储没周期，行业上升期大家都乐观，等产能释放，库存累起来，价格下行往往比上涨更快。真正该盯的是4个信号。第一个，看3家头部厂商的出货和毛利率，出货能不能继续增长，毛利率能不能维持高位，最能说明供需关系。如果毛利率开始往下走，就说明卖方市场可能在松动。第二个，看下一代 HBM 的进度和良率，技术迭代顺，良率爬得快，说明需求和供给
都在继续往前走。如果迭代放慢，良率一直卡住，风险就会变大。第三个，看下游客户的动作。英伟达、云厂商有没有扶持新供应商？有没有加大 CXL 自研芯片模型压缩的投入？这些动作说明他们正在为后面的溢价做准备。第四个，看库存。存储行业里，库存经常是先行指标，渠道库存开始累积，厂商开始去库存，周期拐点可能就不远了。普通人能做的，不是追着最热的口号跑，而是比市场早一点看懂变量什么时候变了。产业逻辑没变的时候，可以顺着趋势看，供需开始反转的时候，就要收回那种过度乐观。AI 产业的利润分配才刚开始，从 GPU 到内存，从计算到互联，每个环节都有机会重新排队。眼下 HBM 站到了台前，但真正值得盯的是下一个瓶颈会出现在哪里。你觉得下一个拿到定价权的环节会是内存、互联还是端侧 AI？ 评论区可以聊聊。很多时候分歧比价格更早暴露趋势。这些判断都只是我基于公开信息和市场数据做的个人观察，不构成任何投资建议。市场不会因为谁的一句话改变方向，真正要负责的永远是自己的仓位和风险。